大家好，是好，我是爷爷。我们今天要来开箱哈。嗯，对，我们上集有说过我们有包套。对对，然后还没有看过我们上集都市传说验证的上面有是资讯卡。好，那我们今天要开箱的是冰咒，然后我们有一个 A 赏跟一个最后赏。那其实网路上有分两种讲法，嗯，一种是说最后赏同 A 赏，对，一种是说最后赏跟 A 赏不一样。他们是说官网上面写的是。A 赏跟最后赏是一样的，嗯、对对对，然后又有人说好像不一样，有一点不一样。那我们今天要来验证，嗯，那又验证、啊嗯，当然又是验证。我们是一个非常喜欢考察验证的那个猎人。那我们现在已经拆完了，嗯、然后其实这翅膀会让我想起一个东西，什么？布鲁艾斯威德突然差那么多，没有，我当初装它的时候它还是这样子装、嗯，所以我现在有点担心，嗯，它会不会像七尾白狼一样不好装，狼狼，嗯，然后再来是它的配件里面有一个本体，嗯、然后两个翅膀，对，然后这边有三个脚架，然后再加一个这个是固定的东西吧，对。然后再来是大家梦寐以求的尾巴，嗯、每个人都在断尾，当然要断啊，没错。好，那我们就装起来吧。嗯好，那我们现在已经组起来了。那我现在初步看起来，我是觉得最后场颜色深了点。差异没有很大，你说最明显的差异大概就要看背后吧。看背后，这边这边背后是有差的。那个翅膀的颜色稍微不太一样一点，嗯，就难怪会很多人说基本上是一样的。好，现在来到我们的细节之间。首先，这是我的 A 赏，对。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 A 赏它这个头、它这个脚，还有这个，它是做比较软状的。比较不会刺到啦，对，跟面镜龙比较不一样，就是它比较不会那么危险。嗯嗯，对，然后它的皮肤里面，它几乎都是做一种亮面的处理啊，光打下去其实蛮漂亮的。那再来是它上色，它头这边因为冰咒龙它就是冰龙，所以它一定会有蓝色，这、就是最基本的颜色，蓝色跟白色。然后再来是它身上这边，它就是紫色，所以它基本上是用这三种配色。然后我们再看翅膀这里面。一样，它是做白蓝紫的配色，然后这边紫色的地方，它是做那种比较雾化的感觉吧。嗯，下面白色这边一样是做亮面的处理，所以其实这些亮面的地方照起来真的蛮漂亮的，对，会闪瞎你的狗眼。那身体的部分，这样有点看不太清楚，它身体的部分一样也是做白蓝紫的配色，然后蓝色白色的地方就是有做亮面的处理，但是它比较特别是身上这边。它虽然是有点带紫色，但是它还是做亮面。我原本以为它是紫色都是做雾面，结果不是。对对对，那一样有一些虚虚。它是它生气的时候的形态、啊。对，那一样都不会刺人的。那由于这一套翅膀真的很大，所以很难搞。对，真的很难搞，因为感觉好像翅膀就一块比本身的那个龙的形态还大这样子。所以还蛮难搞的，之后还在想说我要用什么把它装起来收藏。那我们看到翅膀这边一样，它这边是做亮面的处理，对，然后一样是白色，就是雪白的感觉。嗯、那这边是淡紫色，那一样是做有点雾化的感觉。那虽然是做雾化，不过反光起来还蛮漂亮的。然后它也是有做一些不规则状的那个。像结晶的那种、哦。对对对对，然后再来看尾巴这里，它尾巴从身上这边蔓延过来，那一样都是做亮面的处理，有没有？这样子光照下来，真的是闪瞎你的狗眼。嗯。对，那它尾巴一直蔓延到前面，那也不用担心，这些都是软的。那我们再看另外一边的翅膀，
另外一边的翅膀会更大。对，它右边的翅膀又更大啊，一样啊。我们白色跟蓝色的地方有做亮面的处理，有一个区别比较大，就是说，我们看这边，它这边整个都是白色的，嗯，然后这边渐层是蓝色的，它是一层一层一层。对，那我们把它转过来，它这边一样是白色的，然后有稍微带一点蓝色，那它的渐层效果就没有像左边翅膀那么的明显。嗯，对，它就是混在一起的。对，那以这种效果来呈现的话，我反而比较喜欢。再来就是很多打过魔物猎人的朋友就都会知道冰种是在冰原的那张地图。对，我们打主线的时候在冰原的地图，所以它的底座就是冰原地图的那个结晶场景。对，它那个场景，然后上面还有覆盖一点白色，这就是雪。好，那这是我们 A 场的部分。好，接下来是我们 Lasto 厂的部分。Lasto 厂跟 A 厂的配色其实都是差不多。那因为网络上有分两派，一种是同 A 厂派，跟一种是不一样派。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验证嘛，所以我们这个细节时间就会讲的比较细。因为我们的场地够大哈，我们先看头的部分。一看就看得出来啊。对，我们这样子看，其实看得出来，我们 Lasto 厂这边。它蓝色比较深，然后它是整个蔓延到后面这边。A 厂它是蔓延到后面就变成白色了。那在下面是都一样的。接下来是胸口，它胸口的部分其实也是跟 A 断尾啦，断尾啦。胸口的部分其实有一点差异，它这边是蓝色的。那我们刚刚看。A 厂它那边是白色的，那我们一样，我把它拿过来，对吧？那 Lasto 厂它胸口是蓝色的。接下来我要做一个非常残忍的事情，大家小时候有没有把苍蝇的翅膀还是蚊子的翅膀拔掉啊？我们都留本体了啊，你看有点像奇里的靠背。那我们看到后颈部。然后你看反光的感觉，有有反光感觉这边不一样，这边它的反光的样子不一样，是因为没有光线的时候，这边是呈蓝色的，嗯，然后这边是紫色的。对，那我们再把光线打掉。然后你看，有没有？大家看一下，有没有？这真的颜色有差。那我们右边一样是拉丝头上，左边是 A 上，那右边拉丝头上的颜色就比较深。对对，那这是我们主体的部分。所以我们请这两只麒麟走开。嗯，才不是麒麟。好，我们现在拿右边的翅膀。好，我们光线一样打起来，右边是 Lasto 厂，左边是 A 厂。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右边的颜色真的是比较深。然后这上面是蓝色，那右边是 Lasto 厂，它只是变成白色了。对，那尾巴这就真的是没差了。好，那我们再把它组装起来吧。然后刚刚这样子，我们也验证了我们的 Lasto 厂跟 A 厂是有那么些微略略差异。对，真的 Lasto 厂颜色真的比较深。对，这也不是说我要去打脸那些同 A 厂的人啊，只是我觉得说很多人想知道这个真相，但是网络上又没有 Lasto 厂的开箱，也没有对比。那今天刚好我们有一人一只，那就拿出来弄。好，我们刚刚细节时间其实也算看的是蛮仔细的。嗯，对，因为我真的想让大家知道这两只 A 厂跟最后厂的差别在哪。对，结果对，就是我们细节时间所讲的，就差在那边而已。对，那其实我觉得 CP 值也算是蛮高的，有的不是说很小啊。可是其实，因为其实我昨天有去桃园市，嗯，有一家电玩店也有摆这个，嗯，乍看一下。是真的还蛮小的，可是、嗯、可是现在摆在我面前，我觉得还好。对，就因为其实主要觉得太小，是我们认为它盒子太大了。嗯，那盒子做的太大，感觉有点太夸张。对对对啊，但是本体拿出来的时候是觉得不差。嗯，好，那我们现在来比较一下，我们还有别的东西。嗯，
这边是丁仲龙 A 厂，这边是最后厂，然后这边是上一次面镜龙的 A 厂，嗯，然后这是我上次买的面镜龙雕像 PVC， 对，那其实可以看得出来，这只品种其实都蛮大的，其实真的很大的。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底座的关系，如果加底座起冰，这只面镜应该要这样。嗯，可是我觉得冰座还是大。没有，因为它的翅膀的关系，冰座的翅膀本来就比较大。嗯嗯，所以我觉得它也没小到哪去。其实最后闪反而比 A 闪少了一点色彩啊。嗯，这样的话，其实我觉得 A 闪还比较好一点。嗯，我个人认为，可能颜色分配上，你可能觉得 A 闪会比较好。对，对，可是。因为最后场颜色比较深，所以你会觉得它颜色分配上反而没有那么的鲜艳嘛。对、啊，对，我个人是觉得这支比较好。哈哈哈那我也可以说这支比较好吗？欸、不行啊，那我是比龙的，好不好？好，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可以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嗯、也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跟点赞我的 Facebook 粉丝团。那如果有想要。我们开的一超的一般场景在下面留言啊！干妈的，那可能 不出一半年我们就破产。好，那我是好，我是叶，拜拜。拜拜。